竟是卢城的私生。对，我就是卢城的私生子，是他厌恶的低贱血统，是本应该死在襁褓里的王文。我活着的唯一理由，就是要杀光他们。只要我还活着，我就永远是架在他们脖子上的一把刀。等到时机来临的时候，一定会毫不犹豫地把他们的脑袋给割下来。借你笑一口。吹得不错嘛！你每天在我屋外那么吹，再学不会，我岂不是太本了些？那一年，我带着不良人兄弟们去塞外执行任务，乔装成当地百姓时，学了乐器。我选的就是箫。那个时候有兄弟们在，塞外的风都是暖的。只可惜，因为一场变故，我永远失去了他们。我时常会想，如果我们有机会能再合作一曲塞外民谣，那该多好！江湖，我之前还有个秘密没有告诉你，就是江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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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江湖。可是有确切的消息了。回都尉，前方探子追踪到了药罐的行踪。很好，这次我要把那几个连同小杂种一起解决了。父亲，您这么着急召我们前来，是有什么要紧事吗？此次紧急召你们前来，是因为那东都出现了多起命案，我们的临鬼阁被屠杀了上百号人，这凶手却迟迟不能归案，眼看着这样发展下去，事情会越闹越大，对上头不好交代呀。这是夜雨，还有江湖，这两个人，不管是死是活，必须给我捉拿归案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千万不能让上头知道。临鬼阁是我们卢家的产业。夜雨，这不是……这江湖，莫不是父亲您当年门下最得意的那名死士？正是他。当年他也确实武功非凡，可谓是天下第一。不过他离府之日，吞服了3元蛊虫，是一个不能动用内功的废物。此次屠杀了我们临鬼阁110号人，必然会使用内力，所以他活不长久。父亲，倘若真是江湖，那
府中寻常高手也未必是他对手，不如我去发布一道悬赏令，重金之下必有勇夫，必有人前去围剿二人。哼，什么江湖人士，就是一群乌合之众。他能被你用钱招来，也能为钱出卖你，不妥。大哥说的有道理，既然如此麻烦的话，不如让我带府中高手前去围剿二人。大哥的部队都是行军打仗的精锐，对付这种江湖人士是否有些大材小用了？父亲，还是让孩儿带人前往，更为稳妥。罢了，你们俩一起去。我要的是2个匪人的人头，至于如何分工、怎么行动，你们自行商量。记住了，卢家需要你们兄弟俩齐心。是，是，父亲大人。父亲大人。江湖，我一定不会让你有事，哪怕赌上我的性命。你的内力居然可以暂时压制住他体内的3元蛊虫。你说真的？我的内力可以压制住他的蛊虫？那可以帮他解毒吗3元蛊虫无药可解，能暂时压制，已经实属不易了。蛊虫不会轻易离开宿主，一旦蛊虫进入你的体内，你必死无疑。你真的明白吗？江湖，我的命册是你救的。这世上没有江湖，就没有夜雨。一定跑不远，去那边找。走。娘，我累了，走不动了。今夜这片我巡逻，要死，找个我看不见的地方。下雨了，衣服拿着。拿着。
与你重逢，是我索然无味的人生里唯一值得庆幸的事。你总问我为什么跟着你，为什么跟着我？但江湖只有跟在你身后，我才能感受到这世间还有我活着的资格。和你相处的这些时日，是我偷来的短暂快乐，但偷来的终归是要还的，那就用我残破的余生去还，值了。可找到你们了。你做了什么？如果我说我杀了他，你又会如何？你确实不是什么好人，可对江帅，那也是至情至性。你绝不会伤害他。只可惜，今天过后，你的江帅就会追杀我到天涯海角了。你真的引走了古虫？难道你不怕死吗？想让你的江帅好好活着，多余的话一句也别说。等等，我来的路上，都尉卢战亲自带兵，一路追踪到了这一带，人距离这里10里地外。除了程卫，他还带了卢家全部死士在侧。你千万不要出去，不如和我一起带江帅躲一阵。卢战来了，好得很。老子等这一场宿命之战等得太久了。以你现在的情况出去，那只能是送死啊！卢家的死士没那么容易甩掉，就算你解决了探子，可是他们很快还会找到这儿。只有我引走了陆战，你才有机会转移江湖。记住，他醒来只管恨我就好。有埋伏！别来无恙啊，大哥。别叫我大哥，你是那个卑贱的女人所生，是个野种，怎么能跟我相提并论？当年你运气好，竟然躲过了我的追杀，今日你可没有好运气啊！必须命丧此地。鹿死谁手还说不定呢。给我杀！刚才叫你的那声大哥，是我为你送上的悼词。
焦帅，你醒了？你来了。夜雨呢？卢湛来了，夜雨去找他了。什么？卢湛在哪儿？说。往东边去了。焦帅，以你现在的情况，你不能够去呀！焦帅，他给你留了封信，你要我，你看一下嘛。你还是看完之后，再决定到底要不要去了。江湖，跟了你这么久，也该到了分别的时候。昨夜我和你说起过我的过去，但我的故事还未说完。我和你的初遇，其实在更早以前。我的一生注定与杀戮相随。除了娘，从未有人对我说过：好好活着。活着？我凭什么好好活着？我的双手沾满鲜血，我的骁下亡魂无数，没有一个女子值得我铭记，唯有一人，她叫韩阳。我杀了你唯一的证人，你的兄弟因我而丧命，该赎罪的不是你，是我。江湖，恨我吧，这样我会好过一些。若是有幸，我想死在你的刀下。焦帅，啊！焦帅，等等我呀！焦帅。就这点能耐吗？不是要用我卢家的人头来祭奠你那卑贱的娘吗？哼！我今天就要让你知道，蝼蚁是配永远被人踩在脚下，苟延残喘，碾成渣子。就算不用内力，我也能杀了你。拭目以待。江湖，你为什么来救我？你欠我那么多条人命，现在你的命还不能死。江湖，你终于来了，走狗！蝼蚁，你们还真是绝配呀！来得正好，今天就把你们一并收拾了，拿你们的人头一起送给我爹！我的内力恢复了。一刀斩下无声者，他是唯一一个，还剩一口气。你跟我抢人头，无恶不作之徒，杀了便杀了。我要杀的人，必须留给我杀。去吧。你要干嘛？你敢杀我？